兄弟姐妹吃饭，今天吃的鸡头，还有自己做的炸辣椒。萝卜干。萝卜干。
吃饭了啊！今天吃的辣椒还有排骨。外面在刮台风。大鸡头，大茄子。拜拜。吃饭了啊！今天吃菠菜还有鸡头。
鱼肥油。战术橄榄球，鸡头，这个丸子真好吃。五花肉，
拜拜。兄弟姐妹吃饭做的红烧鱼辣椒。孙子，鸭爪，真的很好吃，这个鸭爪。红烧鲫鱼，鱼子。鱼子，好烫。
姜片，拜拜。吃饭，今天吃的鲫鱼香菜。炸了皮蛋。哦。糖醋鲫鱼。真的很入味，这个鱼是做的。豆乳，这个豆腐乳天天吃，真的特别的下饭。大虾，四季豆。现在的四季豆可贵了，这个要15块钱一斤。我们这边的虾20块钱一斤。
还可以吧，这么大一个。豆腐乳，拜拜。兄弟姐妹吃饭，今天吃的小黄鱼、菠菜，吃个菠菜。大蒜头，炸的小黄鱼，香菇，香菇太入味了。鸡翅，排骨，豆腐乳，牛腩，拜拜。兄弟姐妹吃的炸的小黄鱼，
五花肉。用外婆菜炒的这个五花肉真的很下饭。这个辣椒真的很，自己家里做的那个糯米丸子，外面是脆脆的，里面是糯糯的，是糯米做的。皮蛋，肥而不腻。豆豉做的白菜。拜拜。兄弟姐妹吃饭，今天吃的麻辣鸡爪，还有羊排、菠菜。打了小黄鱼。羊排。
辣椒。茄子，霉豆腐。拜拜。